今天乐宝在爬树时一不小心给树压断了，这一下给爷爷们看的差点心脏骤停。这要是福宝马上要离开，乐宝再受伤了，爱宝乐园就相当于天塌了。乐宝扶着小木墩思考了一会儿，然后转身潇洒离开，默默吐槽奶爸的豆腐渣工程。好在乐宝没有受其影响，乐宝围着园区开始转圈。一会儿，乐宝来到室外园区，乐宝将头埋在了小亭子缝里，然后翘起屁股给小亭子做标记。这个模样简直太可爱了。就在所有人忙着福宝将要离开的事情时，唯独福宝自己状态难得的平稳。福宝这懂事的样子令人心疼，甚至爷爷制作了许多的玩具给福宝放在小亭子上，福宝都没有去玩的兴致。福宝就这样在园区走来走去，转来转去。姨姨们纷纷表示福宝真是长大了。而在昨天，爷爷看福宝这般乖巧，特意为福宝送来胡萝卜。当福宝看到爷爷从门口进来时，目光便一直在爷爷的身上，手里的竹子都放下不吃了，就单纯的紧紧盯着爷爷，直到爷爷给胡萝卜放到了福宝的嘴里，将爷爷还给福宝带了一挺新的竹子，走时还抚摸了一下福宝的小脑袋瓜。福宝吃着爷爷给的胡萝卜，心情更美丽了。胡萝卜很快吃完，福宝接着拿起刚才爷爷放置的新竹子，然后继续进食。福宝吃完饭后就来到通道门口，等待爷爷开门下班。而在今天下午，姨姨在排队时，天上又下起了雪，这突然使福宝将要离开的事情变得更伤感了。而且此时福宝还没有在室外园区，这让室外园区已然有了一种物是人非的感觉。而此时园区外面的福宝大相片，配上这白茫茫的雪，也多了些许离别感。最近爱宝的状态越来越好了，甚至在小树上给姨姨们表演起了熊猫倒立。但爱宝在狭小的树缝中挪动的样子，让姨姨们看了担心不已，怕树枝太脆了，如果断了会伤到爱宝。而爱宝从去年5月份开始便暂停营业了，然后一直在室内待产。虽然奶爸们一直无微不至的对其照顾，但是室内终究很难像室外一样舒适。而自那以后，也许久没有看到爱宝像这般快乐的玩耍了。而想必大家也快忘了，爱宝也是很喜欢玩的。在怀二胎之前，在福宝还没独立的时候，爷爷们给福宝的小玩具，爱宝总会先体验一番。例如以前园区的秋千，爱宝和福宝都想玩，于是母女俩便谁也不让谁。在玩具面前，爱宝和福宝之间是没有母女情的，有的只是看谁的力气大。福宝这时总会是挨揍的那一个，不过福宝也是有机会玩秋千的，那就是爱宝回家的时候。除此之外，还有福宝的沙滩椅，这也是爱宝喜欢的玩具之一。只不过这个限定家具只出现了一段时间，之后就再也没返场过。而在沙滩椅在场的那段时间里，只要爱宝想玩，基本就没有福宝的份儿。而在这个时间段里，也是爱宝最开心的时候，也是园区最有爱的时候。母女俩每天打打闹闹，给姨姨们带来的是不一样的温馨感。还有福宝小时候的吊床，那时候的吊床承受了园区最重的重量，足足300多斤的重量，经常让小吊床在断掉的边缘来回徘徊。那时的爱宝心智和福宝一般无二，和福宝一样很喜欢小玩具。或许不了解爱宝和福宝的，还会以为她们是姐妹俩。而且对于爷爷们的皮靴，不仅福宝以及姐妹俩对其感到好奇，爱宝以前对皮靴也同样感兴趣。或许姐妹3个对皮靴的感情就是来自于爱宝的基因。而今天姨姨们看到爱宝这灵活的在树上爬上爬下的样子，心中多了一丝久违的感觉。爱宝倒挂在树上，灵活的身姿根本看不出是3个孩子的妈妈。宋爷爷有多担心姐妹俩的安全问题。宋爷爷这天正在小亭子上陪辉宝，而瑞宝则调皮的踩到了风铃上，结果下一秒踩空了，一下挂在了树上。宋爷爷坐在小亭子上看向瑞宝，刚开始还好，但宋爷爷越看越不放心。宋爷爷不想再让福宝从树上掉下来，而自己没接住的场景再次发生。宋爷爷立马从小亭子上下去扶着瑞宝。此时身下的辉宝都懵了。宋爷爷下去后，瑞宝也成功爬了上去。宋爷爷担心的摸了摸瑞宝的头，问瑞宝有没有害怕。宋爷爷和瑞宝这模样简直太有爱了。瑞宝因为有爷爷在旁边守着，也越来越调皮，给自己倒挂在了树干上。宋爷爷趁机偷偷戳了戳瑞宝软乎乎的小尾巴。这时辉宝看的都吃醋了，也凑了上去。宋爷爷看了看手表，感觉时间差不多了，该带姐妹俩回家了。而瑞宝这时又打算往树上爬，宋爷爷怕瑞宝上去后下不来，索性直接给瑞宝抱在了小亭子上。宋爷爷让姐妹俩一起在小亭子上玩耍，而自己则坐在了中间。宋爷爷的生活是姨姨们向往的生活。而在今天，福宝最新的回国消息也有了进展。媒体报道，福宝在4月3日回国时将采用无震动货车，而我国也特意为福宝回国安排了专机去接。而且
为了福宝在运输中将压力降到最低，还采用了特殊的笼子。这次福宝回国大约需要飞行2400多公里，历时3个半小时，而且据韩媒报道，到时候将爷爷会跟鸡一起来中国，减少福宝因环境陌生而产生应激反应。同时，我国大熊猫饲养专家也会全程陪伴。而为了能让福宝一路有舒适体验，飞行期间计划维持机舱内温度，并且还会准备应急药品。有依依表示，想当年乐宝去机场的路上都是坐敞篷皮卡运输的，果然是一代熊有一代熊的富贵。福宝能在韩国室外营业的时间不足1个星期了，而这几天爱宝乐园的人流量每天都是爆源。有依依晒出自己的排队时间需要380分钟，也就是6.3个小时，可以说是要从早上一直排队到晚上，或许排到最后连福宝的面都见不上。因为园区10点开门，福宝下午4点半下班，这逆天的流量，想必在韩国只有福宝一家可以做到吧。依依排了3个小时的队，终于轮到自己了。此时爱宝和瑞宝、辉宝都在园区，这时的光君爬到了高高的树顶，瑞宝紧跟其后也跑了过来，爱宝则负责守在姐妹俩身边，保护其安全。当然，爱宝更想叫树顶的辉宝下来。辉宝假装没听到妈妈在喊自己，转头看向窗外的姨姨，心里一边想着最近来看自己的姨姨们真是越来越多了，窗外都要站不开了，不行，让姨姨们来自己园区坐坐吧。辉宝不下来，爱宝就一直在旁边守着，直到爱宝的耐心渐渐被辉宝磨没。爱宝爬上小树，强制给辉宝从树上拽了下来，表示辉宝要听话。之后爱宝转身坐在空地上，本想直接躺下，但结果发现树干挡住了自己，爱宝起身换了个地方。而此时的瑞宝则又对南天宝伸出了罪恶的小手，给其压在了怀里。瑞宝这里显得有些无聊，在园区转来转去。爱宝给辉宝劝说一顿后，也来到了小亭子上。刚才有点冷落瑞宝了，这是特意过来哄瑞宝。5分钟观看时间到了，姨姨跟着队伍来到了室外园区。此时室外园区由乐宝镇守，乐宝正坐在自己的小亭子上，吃奶爸给自己准备的大窝头。看完乐宝后，姨姨再次去排队。这次排队回来时，福宝出门营业了。福宝坐在小亭子上，吃着爷爷给的窝头，而小亭子前面还放着福宝的眼镜，左侧放着福宝的牙刷，这些都是爷爷为福宝准备的回国行李。宋爷爷来到园区打扫卫生，瑞宝和辉宝看到爷爷来了，便凑上去给爷爷增添起了工作量。宋爷爷晃动着竹子，挑逗着姐妹俩，看姐妹俩敢不敢跳下来。此时的姐妹俩，一个负责在后面卖萌，一个负责招揽爷爷，让爷爷上来坐会儿。宋爷爷这时弯腰去清理小亭子下面的青团，而辉宝则在上面不断喊着让爷爷别打扫了，让其休息一会儿。辉宝突然的关心让爷爷感动坏了。宋爷爷打扫完卫生，爱宝走了进来。爱宝很喜欢爷爷和自己这样轮流营业的模式，这样工作时间不会太久。爱宝来到小木床上后，瑞宝和辉宝便开始折腾妈妈了。辉宝率先反应过来，爬到了妈妈背上，想让妈妈背着自己，大熊背小熊，像是只有动漫里才会出现的场景。辉宝爬到爱宝身上，牢牢抓着妈妈，防止自己掉下来，但无奈当辉宝的脚丫离开滑梯平台后，便直接掉了下去。掉下去的辉宝试图再次爬到妈妈身上，辉宝尝试了一阵，发现自己爬不上去，于是便将自己内心的脾气全发泄在了妈妈身上。而今天姨姨再去看姐妹俩时，爱宝正躺在小亭子上和瑞宝玩耍，爱宝啃咬着瑞宝的小鼻子。姨姨们表示爱宝这个样子像是在啃咬巧克力，难道瑞宝的鼻子是巧克力味的？瑞宝则不断地阻止着妈妈。瑞宝表示自己可不能成为大熊猫界唯一一个鼻子是白色的大熊猫。而此时的乐宝则正在室外园区享受着自己的惬意熊生。乐宝每天的生活虽然很单调，但姨姨们每次看到乐宝这个样子都会觉得乐宝现在很享受。一会儿姨姨再次排队回来时，母女3个躺在小亭子上睡着了，3只熊3个睡姿看上去安宁且祥和。瑞宝还在睡梦中伸了个懒腰，这小模样别提多可爱了。看来以后小滑梯不再是母女3个休息的地方了，因为上面太小，睡不开3只熊。姨姨看了母女3个5分钟的睡觉时间之后，来到了室外园区。不过此时福宝还没有出门营业，室外园区只有福宝的3层别墅在。姨姨透过瑞宝辉宝房门的窗户，看到瑞宝辉宝下班前的模样。今天瑞宝辉宝没有睡在室内园区，不想下班。前几天瑞宝辉宝在室内睡得太安逸，让江爷爷连续晚下班了好几天。今天瑞宝辉宝还没到下班点，就在门口徘徊了。果然提前下班才是所有打工人最终目标。而在今天，爱宝和乐宝则是收到了圣熙姨母给的小浪漫。
圣西姨母给乐宝园区用落叶和红色枫叶摆了爱心的造型，并在上面插了一根插满小零食的竹子。整个图案，小熊猫园区的枫叶起到了关键的点缀。乐宝走进园区后，完全不在意姨母的浪漫，只是吃了上面的小零食，然后就走了。而在爱宝这里也是同样的待遇。爱宝先是来到小床上，没有看到小零食，只是看到了园区中间的不同。这时爱宝来到姨母的落叶爱心前，开始寻找。爱宝在落叶中间发现了姨母放的小苹果，之后便坐在爱心落叶的边上，慢慢享用自己的小零食了。在左边吃完小苹果后，爱宝又来到右边，吃了姨母用来插小零食的竹子。爱宝既尊重浪漫，又很珍惜食物。最近爱宝的状态越来越好了，甚至在小树上给姨姨们表演起了熊猫倒立。但爱宝在狭小的树缝中挪动的样子，让姨姨们看了担心不已，怕树枝太脆了，如果断了会伤到爱宝。而爱宝从去年5月份开始便暂停营业了，然后一直在室内待产。虽然奶爸们一直无微不至的对其照顾，但是室内终究很难像室外一样舒适。而自那以后，也许久没有看到爱宝像这般快乐的玩耍了。而想必大家也快忘了，爱宝也是很喜欢玩的。在怀二胎之前，在福宝还没独立的时候，爷爷们给福宝的小玩具，爱宝总会先体验一番。例如以前园区的秋千，爱宝和福宝都想玩，于是母女俩便谁也不让谁。在玩具面前，爱宝和福宝之间是没有母女情的，有的只是看谁的力气大。福宝这时总会是挨揍的那一个，不过福宝也是有机会玩秋千的，那就是爱宝回家的时候。除此之外，还有福宝的沙滩椅，这也是爱宝喜欢的玩具之一。只不过这个限定家具只出现了一段时间，之后就再也没返场过。而在沙滩椅在场的那段时间里，只要爱宝想玩，基本就没有福宝的份儿。而在这个时间段里，也是爱宝最开心的时候，也是园区最有爱的时候。母女俩每天打打闹闹，给姨姨们带来的是不一样的温馨感。还有福宝小时候的吊床，那时候的吊床承受了园区最重的重量，足足300多斤的重量，经常让小吊床在断掉的边缘来回徘徊。那时的爱宝心智和福宝一般无二，和福宝一样很喜欢小玩具。或许不了解爱宝和福宝的，还会以为他们是姐妹俩。而且对于爷爷们的皮靴，不仅福宝以及姐妹俩对其感到好奇，爱宝以前对皮靴也同样感兴趣。或许姐妹3个对皮靴的感情就是来自于爱宝的基因。而今天姨姨们看到爱宝这灵活的在树上爬上爬下的样子，心中多了一丝久违的感觉。爱宝倒挂在树上，灵活的身姿根本看不出是3个孩子的妈妈。爷爷早上接爱宝和姐妹俩出门上班，发现爱宝身上蹭了一身的咖喱。爱宝给瑞宝和辉宝挤在角落，问姐妹俩到底是谁干的，但姐妹俩没有一个承认的。一会儿姐妹俩出门营业，爷爷跟着姐妹俩一起来到室外园区。此时姨姨们还没来，园区只有宋爷爷自己在。瑞宝刚出门就爬到了树顶，辉宝看到后也想爬到树上玩耍，而瑞宝此时则正往下爬去。不过此时瑞宝的姿势有点危险，随时都有可能掉下来。不出所料，瑞宝最后没坚持住，从树上溜了下来，摔在了辉宝身上。有辉宝在下面当垫子，瑞宝这一下摔得并不是很疼。中午姐妹俩回家后，爷爷来到房间继续陪姐妹俩。此时辉宝正乖乖坐着，像是在思考着什么，小小脑袋里似乎有着大大的疑惑。而瑞宝这里正埋头呼呼大睡。一会儿爷爷拿来盆盆奶给姐妹俩喂奶，瑞宝闻到盆盆奶的气味后立马醒了过来。姐妹俩现在吃盆盆奶越来越听话，不吵不闹，而且还懂得细嚼慢咽，不会狼吞虎咽。给姐妹俩喂完奶后，宋爷爷来到了福宝房间。福宝即将回国的事情让爷爷对福宝更多的是不舍与伤感，而似乎是感觉到了爷爷的心情不是很好。福宝回头看向爷爷，还伸出手臂，像是要给爷爷一个大大的拥抱。福宝这懂事的样子让宋爷爷都快忍不住眼角的泪水了。这周爷爷分享了很多和福宝相处的视频，也是为了想给姨姨们尽可能多分享一些福宝最近的样子。爷爷将苹果递给福宝，但福宝似乎并不是很想吃，而是背靠爷爷坐着，想让爷爷给自己按摩。福宝跟爷爷隔着栅栏撒着娇，这模样简直不要太可爱。这个样子像是福宝躺在了爷爷的怀里，这都是福宝感觉到幸福后的表现。忽然间福宝坐了起来，口中又开始吐泡泡了。看来爷爷是又在小苹果里放了驱虫药，怪不得刚才福宝不想吃苹果。宋爷爷这个老六本来温馨的画面一下被福宝吐泡泡的样子给破坏掉了。第二天宋爷爷再次接福宝下班，但此时福宝正在室内园区睡觉，还没醒。爷爷在树下记录着福宝睡觉的样子。福宝打了个哈欠，给自己换了个姿势，福宝嘴里的哈喇子
全掉在了爷爷头上。爷爷用手指错位拍摄福宝，试图叫醒福宝，但最后叫醒福宝的不是爷爷的动作，而是宋爷爷在福宝耳边不断念叨的声音，给福宝吵醒了。晚上福宝回到家后，福宝睡在了小木床底下。之后，宋爷爷跟福宝说过晚安，便下班回家了。今天是福宝在韩国正式营业的最后一天，从明天开始，福宝将会进行为期1个月的隔离，之后便直接返回中国。除此之外，这一天还是一个特殊的日子，还是当时乐宝和爱宝来到韩国的日子。而福宝选择在今天结束韩国的营业，这让3月3日这一天的意义更重了。今天许多韩国姨姨早上6点多就来排队了，因为早上天气比较冷，许多姨姨还带了毯子用来取暖。而且在园区开门前，还有姨姨偶遇了刚来上班的江爷爷。这波姨姨们简直比爷爷还要关心福宝。2个爷爷今天各自抱着为福宝准备的礼物，跟游客们讲到今天是福宝最后一天营业的事情。曾经爱笑的宋爷爷今天伤心的都笑不出来了。2个爷爷介绍完后，福宝从通道门里走了出来。首先映入福宝眼帘的是宋爷爷制作的竹子版福猪猪小玩具。福宝抱着小玩具一通啃咬玩耍，福宝很是喜欢爷爷的玩具。福宝玩耍完，坐下开始吃爷爷今天准备的竹子。一会儿，江爷爷走进了园区，给福宝献出自己为福宝制作的鲜花。今天福宝是最后一天营业，基本上韩国的所有媒体都来了，都争先恐后的对福宝进行报道。福宝吃过竹子后，抱着宋爷爷制作的福猪猪玩具玩耍了起来。看得出福宝对爷爷的玩具很是喜欢，而且宋爷爷制作的玩具质量很是可靠。福宝抱着其一顿啃咬后，小玩具并没有损坏。玩耍累的福宝抱着竹子版福猪猪躺了下来，福宝一个翻身，竹子版福猪猪从身上掉了下去。福宝立马爬下小亭子去捡。福宝表示爷爷给的玩具一定要好好保管。中间福宝回家休息了一会儿，然后再次出来。这次出来时，爷爷给福宝放置了爱心窝头，不过福宝没有看到，而是继续在小亭子上吃竹子。而爷爷鲜花上面的胡萝卜，福宝也没有吃。一向喜欢吃胡萝卜的福宝突然对胡萝卜不感兴趣了，既是不想也是不舍。相信聪明的福宝也一定猜到了自己即将到来的分别。福宝今天就这样一直在小亭子上吃竹子。福宝一边吃着竹子，一边抬头看着天空。这或许是福宝最后一次坐在自己的小亭子上吃窝头了。这个小亭子承载了福宝的整个童年，小时候和妈妈在上面睡觉打闹，到后来福宝长大了独立了，福宝脱离了妈妈，开始自己生活，于是小亭子便完全属于了福宝自己。福宝抬着头想最后看一下园区的天空，留在心中当做回国后的一个念想。而在今天福宝最后下班时，江爷爷来到园区，跟游客们说今天福宝的营业时间到了。这句话一出，许多姨姨们都泪目了，因为姨姨们都明白这句话的含义。这句话一出，相当于以后自己在韩国便再也看不到福宝了。除了福宝以外，今天乐宝也有在营业，不过乐宝没有过于忧愁和烦恼，而是像是一个艺术家。乐宝表示，熊声漫漫，岁月悠悠，离去或是归来，这是一个问题。今天是福宝在韩国正式营业的最后一天，从明天开始，福宝将会进行为期1个月的隔离，之后便直接返回中国。除此之外，这一天还是一个特殊的日子，还是当时乐宝和爱宝来到韩国的日子。而福宝选择在今天结束韩国的营业，这让3月3日这一天的意义更重了。今天许多韩国姨姨早上6点多就来排队了，因为早上天气比较冷，许多姨姨还带了毯子用来取暖。而且在园区开门前，还有姨姨偶遇了刚来上班的江爷爷。这波姨姨们简直比爷爷还要关心福宝。2个爷爷今天各自抱着为福宝准备的礼物，跟游客们讲到今天是福宝最后一天营业的事情。曾经爱笑的宋爷爷今天伤心的都笑不出来了。2个爷爷介绍完后，福宝从通道门里走了出来。首先映入福宝眼帘的是宋爷爷制作的竹子版福猪猪小玩具。福宝抱着小玩具一通啃咬玩耍，福宝很是喜欢爷爷的玩具。福宝玩耍完，坐下开始吃爷爷今天准备的竹子。一会儿，江爷爷走进了园区，给福宝献出自己为福宝制作的鲜花。今天福宝是最后一天营业，基本上韩国的所有媒体都来了，都争先恐后的对福宝进行报道。福宝吃过竹子后，抱着宋爷爷制作的福猪猪玩具玩耍了起来。看得出福宝对爷爷的玩具很是喜欢，而且宋爷爷制作的玩具质量很是可靠。福宝抱着其一顿啃咬后，小玩具并没有损坏。玩耍累的福宝抱着竹子版福猪猪躺了下来，福宝一个翻身，竹子版福猪猪从身上掉了下去。福宝立马爬下小亭子去捡。福宝表示爷爷给的玩具一定要好好保管。中间福宝回家休息了一会儿，然后再次出来。这次出来时，爷爷给福宝放置了爱心窝头，不过福宝没有看到，而是继续在小亭子上吃竹子。
而爷爷鲜花上面的胡萝卜，福宝也没有吃。一向喜欢吃胡萝卜的福宝，突然对胡萝卜不感兴趣了。既是不想，也是不舍。相信聪明的福宝也一定猜到了自己即将到来的分别。福宝今天就这样一直在小亭子上吃竹子。福宝一边吃着竹子，一边抬头看着天空。这或许是福宝最后一次坐在自己的小亭子上吃窝头了。这个小亭子承载了福宝的整个童年。小时候和妈妈在上面睡觉打闹，到后来福宝长大了独立了，福宝脱离了妈妈，开始自己生活。于是小亭子便完全属于了福宝自己。福宝抬着头想最后看一下园区的天空，留在心中当做回国后的一个念想。而在今天福宝最后下班时，将爷爷来到园区，跟游客们说今天福宝的营业时间到了。这句话一出，许多姨姨们都泪目了，因为姨姨们都明白这句话的含义。这句话一出，相当于以后自己在韩国便再也看不到福宝了。除了福宝以外，今天乐宝也有在营业，不过乐宝没有过于忧愁和烦恼，而是像是一个艺术家。乐宝表示，熊声漫漫，岁月悠悠，离去或是归来，这是一个问题。今天乐宝在爬树时，一不小心给树压断了，这一下给爷爷们看的差点心脏骤停。这要是福宝马上要离开，乐宝再受伤了，爱宝乐园就相当于天塌了。乐宝扶着小木墩思考了一会儿，然后转身潇洒离开，默默吐槽奶爸的豆腐渣工程。好在乐宝没有受其影响，乐宝围着园区开始转圈儿。一会儿，乐宝来到室外园区，乐宝将头埋在了小亭子缝里，然后翘起屁股给小亭子做标记。这个模样简直太可爱了。就在所有人忙着福宝将要离开的事情时，唯独福宝自己状态难得的平稳。福宝这懂事的样子令人心疼，甚至爷爷制作了许多的玩具给福宝放在小亭子上，福宝都没有去玩的兴致。福宝就这样在园区走来走去，转来转去。姨姨们纷纷表示福宝真是长大了。而在昨天，爷爷看福宝这般乖巧，特意为福宝送来胡萝卜。当福宝看到爷爷从门口进来时，目光便一直在爷爷的身上，手里的竹子都放下不吃了，就单纯的紧紧盯着爷爷，直到爷爷给胡萝卜放到了福宝的嘴里，将爷爷还给福宝带了一把新的竹子，走时还抚摸了一下福宝的小脑袋瓜。福宝吃着爷爷给的胡萝卜，心情更美丽了。胡萝卜很快吃完，福宝接着拿起刚才爷爷放置的新竹子，然后继续进食。福宝吃完饭后就来到通道门口，等待爷爷开门下班。而在今天下午，姨姨在排队时，天上又下起了雪，这突然使福宝将要离开的事情变得更伤感了。而且此时福宝还没有在室外园区，这让室外园区已然有了一种物是人非的感觉。而此时园区外面的福宝大相片，配上这白茫茫的雪，也多了些许离别感。宋爷爷这次在节目中回应了为什么当时园区派自己照顾福宝，自己却比较抗拒。那是因为当时宋爷爷正陷在自己亲手饲养长大的小猴子去世的悲痛中。宋爷爷刚当饲养员时，曾经照顾过一只小猴子，那只小猴子是宋爷爷人工哺育亲手带大的。那段时间里，宋爷爷对小猴子的感情不亚于现在对福宝的感情，因为同样都是自己亲手带大的孩子。但是后来小猴子去世了，宋爷爷表示当时自己内心非常的难受，宋爷爷因此消沉过很长一段时间。而之后园区便安排宋爷爷配合江爷爷照顾刚出生的福宝，因为宋爷爷他自己再一次经历这种经历，所以刚开始时对福宝保持着一些情感上的距离，但慢慢的或是在陪福宝一点点长大的过程中，福宝又让宋爷爷一点一点恢复了去爱和被爱的能力。之后主持人问宋爷爷，爱宝会忘记福宝吗？宋爷爷表示不会的，因为大熊猫是独居性动物，所以他们的举动会让人们以为他们对于身边伙伴或亲人的离开并没有很重视，可以很平淡的去接受身边的伙伴从自己的生活中离开，但是他们同样会记得曾经自己的同伴或亲人曾经陪伴过自己那样一段时间。而对于福宝来说，离开爱宝后，福宝过得更自由，因为离开爱宝，福宝身边没有能威胁到自己的东西了。这次节目中，爷爷还表示自己正在为福宝筹备一份特别的礼物，目前还在准备中。宋爷爷表示，福宝就像是童话中的狮子王一样，虽然里面的狮子很多，但人们只记得一只叫做辛巴的狮子。宋爷爷也想让人们像记住辛巴一样记住福宝，鹤立在熊猫群中，让人们提起熊猫就会想到福宝。宋爷爷表示，这一次自己会大方表现出自己内心的感情，不论到时候是哭泣还是难过，自己不再将内心珍藏。今天早上将爷爷来看福宝，福宝正舒舒服服地躺在地上吃竹子，直到福宝注意到爷爷来了，福宝看到爷爷来了，立马乖乖坐起。福宝在爷爷面前永远都是乖孩子，
而此时隔壁的乐宝正在饮水盆里洗屁股，恰巧被江爷爷撞见。当被奶爸发现后，乐宝立马变得不好意思起来，偷偷用作标记来掩饰尴尬。可能是春天到了的原因，乐宝或许是又想见爱宝了吧。这周的乐宝活动量也变大了，开始跟之前的福宝一样，在园区不断的采野啃咬南天竹，而且还当着奶爸的面吃。不管江爷爷怎么劝阻，乐宝依旧不为所动。吃完南天竹后，还傲娇的爬到树上和爷爷打招呼。而这周的福宝则很是听话，都有在好好吃饭，没有调皮打闹。只不过卫生问题依旧是个问题，福宝仍然喜欢在小木床上拉青团。不过江爷爷表示自己马上就会给福宝打扫干净，让福宝舒舒服服的睡觉。江爷爷先是让福宝来到隔壁干净的房间，爷爷先是给福宝按摩了一下。江爷爷诉说着这一天中发生的事情。江爷爷表示今天早上停车场都爆满了，这些都是为了来看福宝的姨姨，有些姨姨甚至还没到7点半就来了。因为江爷爷今天是7点半到达的园区，姨姨们比江爷爷来的还要早。江爷爷对福宝讲，要是福宝看到有看完自己后很伤心的游客，你就对他们讲不要哭。福宝点头示意，表示姨姨们哭的话，福宝也会伤心难过的。江爷爷在视频的最后还分享了自己今天去园区的路上，因为距离福宝暂停营业只剩3天了，园区里又多了许多的福宝元素，每一个地方都是对福宝将要离开的不舍。瑞宝在学着妈妈教育自己的方法，教育妹妹。瑞宝对辉宝讲，你这抗摔打能力还得多练。辉宝被姐姐欺负后，只能找爷爷来撒气。在宝家里，属宋爷爷的地位最低。今天是姨姨第一次去看福宝，虽然福宝在韩国已是顶流，但仍有第一次去看福宝的姨姨。姨姨刚进爱宝乐园，便被眼前这琳琅满目的福宝形象的玩具所震惊了。几乎所到之处，甚至所见之处，每一个地方都有福宝一家的元素，甚至每个角落都有福宝园区里面的同款设施。而去看福宝的队伍已经排出了数百米远了。不过姨姨买了 Pass 门票，不需要排队。不过虽然大门口的队伍不需要排，但是进门后福宝园区里还需要排，因为来看福宝的人实在是太多了。等姨姨来到园区时，此时瑞宝和辉宝正在营业，姐妹俩正在小亭子上练习吃竹子，而爱宝则在一旁的小木床上吃。瑞宝和辉宝凑在一块儿，这样不会令姨姨们为他们感到无聊，而是给人一种很温馨很治愈的感觉。而作为每天都会营业的乐宝，姨姨们什么时候来都不会跑空，就算福宝和姐妹俩看不到，但一定会看到乐宝的。一会儿爱宝吃完竹子后来到了小亭子上，爱宝惬意地躺在小亭子上睡起了觉。而从室内园区走出来后，会看到福宝一家的邻居小熊猫。小熊猫的外场和福宝乐宝的在一起，不过除了小熊猫以外，福宝和乐宝的室外园区都是空的。不过这时宋爷爷走了出来，来到福宝园区给福宝放竹子。最近宋爷爷的工作很繁重，因为宋爷爷一直都在为福宝想方设法的制作行李，而江爷爷也没闲着，因为福宝回国，江爷爷需要跟着也在忙碌着，只不过宋爷爷没法跟着去，所以宋爷爷尽可能的在这段时间多陪陪福宝，什么工作都抢着干，没有工作还要想办法给自己找点工作。宋爷爷的爱完全超出了饲养员的职责，已经属于是全心全意为福宝一家服务了。瑞宝在学着妈妈教育自己的方法，教育妹妹。瑞宝对辉宝讲，你这抗摔打能力还得多练。辉宝被姐姐欺负后，只能找爷爷来撒气。在宝家里，属宋爷爷的地位最低。今天是姨姨第一次去看福宝，虽然福宝在韩国已是顶流，但仍有第一次去看福宝的姨姨。姨姨刚进爱宝乐园，便被眼前这琳琅满目的福宝形象的玩具所震惊了。几乎所到之处，甚至所见之处，每一个地方都有福宝一家的元素，甚至每个角落都有福宝园区里面的同款设施。而去看福宝的队伍已经排出了数百米远了。不过姨姨买了 Pass 门票，不需要排队。不过虽然大门口的队伍不需要排，但是进门后福宝园区里还需要排，因为来看福宝的人实在是太多了。等姨姨来到园区时，此时瑞宝和辉宝正在营业，姐妹俩正在小亭子上练习吃竹子，而爱宝则在一旁的小木床上吃。瑞宝和辉宝凑在一块儿，这样不会令姨姨们为他们感到无聊，而是给人一种很温馨很治愈的感觉。而作为每天都会营业的乐宝，姨姨们什么时候来都不会跑空，就算福宝和姐妹俩看不到，但一定会看到乐宝的。一会儿爱宝吃完竹子后来到了小亭子上，爱宝惬意地躺在小亭子上睡起了觉。而从室内园区走出来后，会看到福宝一家的邻居小熊猫。小熊猫的外场和福宝乐宝的在一起，不过除了小熊猫以外，福宝和乐宝的室外园区都是空的。不过这时宋爷爷走了出来，
来到福宝园区给福宝放竹子。最近宋爷爷的工作很繁重，因为宋爷爷一直都在为福宝想方设法的制作行李，而江爷爷也没闲着，因为福宝回国，江爷爷需要跟着也在忙碌着，只不过宋爷爷没法跟着去，所以宋爷爷尽可能的在这段时间多陪陪福宝。什么工